肯定有啊，鸡窝而已啊。看到没有？专门这蚯蚓就是专门钓巨物而生的，看到没有？哦，感觉我非常热。不过这个避蚊胺啊，那个用的感觉如何？没有用啊，还没用啊，没有蚊子怎么用啊？这又咬了一口不好，大洞口不好。就跟第一根扔的那个又来口了。哦，这个又来口了不？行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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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钓几只吧，先钓几只。反正老实说啊，钓不到鱼。啊，我先钓几只吧，撑场子，还点一根。等一下，我撑场子哦。我现在钓一只。不吃好不好？来多久了还没钓到鱼？哦，讲来多久了还没钓到鱼？钓了一条，我给它放了嘛。啊，钓了一条，我给它放了。一条比较小啊。没订阅可以点点哦。
这个算重了嘛？这个，哎，3根都有在吃哦。哦，哦，小鱼。这种，你们能看见吗？这种哦，要不要拉呀？这种呢？这小鱼在咬，没有食口。来一根，来一根，来一根。肯定要叫食口，不然拉上来再泡下去，拉上来泡下去很累的。肯定要叫食口的嘛。有帘子吗？有。这么热不好。哼，终于把它干上来了！这条昨天就钓到现在，终于给它干上来了，知道吧？这条，好。哼。
中了哦。这么小哦。你看胀气，你看肚子胀气，你看立马就炸开了，你看从这深水里面捞出来的，立马就炸开了，你看哦，炸开了。铃铛。真配合我来钓这个，这罗非也没办法用蚯蚓吧？用蚯蚓钓。手握海竿钓罗非，世间只有周罗非呀。昨天2个塔姆用了蚯蚓钓了，这鱼真配合我呀，鱼也会拉屎的，肯定会哦。A 罗非 ，B 罗非 ，C 罗非，不得了！你看那炸水那个，漂亮的一下，不得了。没订阅可以点点，哪里空镜？是空白哥的充电宝。哪里空镜？我钓到了。是我们慈父手中剑。我们慈父手中剑的30连击，
兄弟，虎梁灯一灯哦，虎梁灯灯，今天又是周日的不？今天又是周日的，明天又是周一的。我教你们钓罗非哦，现在经验所致的60点几，很简单，只要挂个蚯蚓，哦，然后去有罗非的地方一扔就上货了，真的有罗非啊，比如说这里吧，好。这样算是重货吗？枪了好几下，鱼太小了。不吃啊！那妈烤吃不吃看呀？哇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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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很自我怀疑，你看这猛不猛？猛不猛？就说嘛，猛不猛吧？海竿呢，我们是在钓大鱼的，知道吗？钓那个几十斤的大鱼了，罗非只是个意外，知道吗？
哇！爬不下来。把打氧机打上。烤了吃了，这么热天，重庆网友心疼我了，人家心疼我，你给人家警告了，哦，人家心疼我不好。没有订阅，我们可以点点哦。没有爆响哦。看我了。没有订阅可以点点哦。好像太小了。掉了吧？好。嗯。哦。我靠！这还可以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
嘿，罗非死我！没有，它从深水里出来的，从深水里出来就这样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现在太热了。这怎么也这样了啊？这个要换了，这么久没动静，那被吃了吧？完了，没订阅可以点点哦。
来，继续搞这个，多钓一点嘛。哦，看到没有？哦，大鱼跳起来了。没动。中！喂喂喂喂！哦，这还得了哟哟！好，哎呀！吃的非常的猛哦，这么黄，对啊，这个叫太阳飞哦，长这么大不容易，知道吧？看我了啊，我手机没有拿出来，等一下过烫了，所以我没有拿出来哦。没有订阅的可以点点。那一把，哦也没中，我好，被吃了。哎爆！这样能玩一整天呢。罗非窝，没有订阅也可以点点哦，用蚯蚓哦。哦，就在这里哦，反正一抛，我的浮漂都不用，它拖我就直接抽。逗一下，你看这样逗一下，来口了，哎呦呦，没中。